哎，你快别忙活了，不是参加聚会是吗？哎，你跟我一块去吧，这大酒店我真是头一次去，我怕我话都不会说。你怕啥？到时候有什么事打电话给我。再说了，我穿成这样往哪去啊？这回刚好上点人，你去吧啊。哎，你说上学那会儿，孙家成绩都没我好，人家现在混得风生水起的。今天晚上我就想让他带带我，争取啊，我们早点跳出这个圈子。我就觉得咱们现在这样挺好的，至少让我觉得踏实、幸福。真幸福，假幸福，你说呢？大老远就看到你俩在这秀恩爱，真羡慕这样的爱情。快点走吧，人都到齐了。得嘞，我这马上就好啊。哎，弟妹，这个啊是刚烤的串，尝尝。这寒风刺骨的，这一晚上能卖多少钱？也就两三百块钱吧，我估计啊都不够孙家两包烟钱。哎，嫂子，你说你才二十来岁，长得又这么漂亮，跟他出来摆摊，你是一时冲动还是纯粹的爱情？我这也没啥大本事，就是挣点辛苦钱。听到没，老公，你该好好努力了，啥时候也能让我享享福。就是说啊，上学那会儿他就轴，就你这个转法啥时候能买到车房啊？今晚好好跟着我，带你长长见识。得嘞，我努努力，争取啊早点加入你们有钱人的圈子。老婆，这里就交给你了，辛苦了。好，去吧。哎，天，我这整的挺埋汰的，你这车这么好，你跟弟妹先去吧，我紧随其后。还挺会来事啊。行，回头给你发定位啊。好嘞。哎，老婆，差点给忘了，你最爱吃的糯米团的还热乎呢，还有水，暖暖手啊，走了。哎，老公，西服，把西服换上，刚给你买的西服，刚才就要拿给你来着，我给忘了。哎呀，没事，我穿这个就行。快穿上，你穿上也是给我长面子呀。快去吧，要记住啊，少喝酒，多吃菜，早点回来。遵旨。吃完饭记得把单买了，又兜里有两包好烟。他们是很有钱，但是我的爷们面子不能丢，柴米油盐的温饱才是最长情的告白。旅游我们先缓一缓，我等你回来。老婆，你不是一直想去旅游吗？这个月拿出3000，我们出去旅游好不好？真的，一直忙忙忙的，我早都想出去旅游了。所有一个人给你爱。等等等等，给你的，我刚刚路过地摊给你买的，还有你最爱吃的橘子，快尝尝甜不甜。哎，对了，你咋回来了？我觉得这个钱啊还是留给我们旅游更实在一些，挤不进的圈子就不要硬挤，为难了别人，作践了自己，就算合了群味道也不一样了，终究还是局外人。对，生活是自己的，看法才是别人的。老公啊，哎，哆啦A梦的口号是什么？生活百般滋味，人生是要笑对。